在餐厅直播谈财案，半途被警找上门，警方正式逮捕洛曼。洛曼真的有够衰，自己看直播谈财案都被警方找上门，直接逮捕了他。而被捕的原因也曝光了，据知警方是以刑事法典第506条文。妈的，真的够下衰，西蒙做得好，证明了选委会没偏帮政府。直播到一半，前五统最高理事洛曼又再被警方上门逮捕。根据大都会日报，洛曼是在昨晚进行面子书直播谈财政预算案时，却不知何故遭到警方上门拘捕。根据报道，洛曼原本是在昨晚大约11点在靠近吉隆坡太子世界贸易中心的餐厅内通过面子书直播谈2021年财政预算案。早知在这次的直播到第28分钟时，突然洛曼表明有数名警察上门找他。他在直播中说，今晚有数名警察来这里找我，我不知道他们想要什么。我想今晚到这里够了，我不要他们警察等太久。报道指出，随后洛曼在面子书的另外一个贴文公开要求派一名律师到武吉阿曼警察总部刑事调查组，并联系纳希尔调查官。此外，洛曼也透露警方是以刑事法典第506条文下逮捕他。据知刑事法典第506条文正式涉刑事恐吓。针对此事，来自武吉阿曼全国刑事调查副总监米也确认了此事，但他指出警方战后将会发表文告说明此事。现扎西七天退出国盟，洛曼通研发祈祷主席。随着沙巴巫统无法争取到沙巴州首席部长职位后，前巫统最高理事兼纳吉的忠实支持者拿督洛曼通过脸书直播要求巫统主席拿督司里阿莫扎西巫七天内带助巫统退出国盟，以就巫统多次遭土团党欺负做出报复行动。他表示，如果阿莫扎西没有这么做，他们将在巫统党员之间发动罢免阿莫扎西巫统主席职的行动。从今天算起的七天内，国镇的国会议员必须做出决定，不要再拖。当时我们的策略是，我们要支持安华，但国家元首不要接受安华，因为陛下在国家心脏中心。我们不能做什么，陛下身体不适，我们只好等陛下痊愈。是土团欺负巫统。但是国镇的国会议员有出路，十月会召开国会。这是一个合适的时机，我们必须确保我们不会支持穆永丁提成的财政预算案。洛曼认为现在是合适的时机，国镇宣布退出国盟，因为现今的穆永丁政府在欺负巫统。他说，巫统在沙巴州选举中赢了最多的一席，但沙巴巫统主席拿督斯里邦莫达却没有受累，为沙巴首长，这对巫统而言是一大侮辱。沙巴土团党在沙巴州选举只赢得11个席位，比起巫统的14个席位来得少。而沙巴土团党主席拿督斯里哈芝之丁乌今日宣誓出任沙巴州首长，引起洛曼极度不满。洛曼表示，在提名之前，巫统被欺负到只分配到一部分的一席，其他的一席则归土团党和国盟。他说，国镇之所以无法在沙巴州选中赢得更多一席，是因为国镇没有竞选所有的一席，以致沙巴人民对国政没有信心。小的政党欺负大的政党，我们要忍到即使够了，够了。他认为没有一个巫统党员愿意看到巫统继续被穆尤丁玩弄，阿莫扎西应该勇敢地带着巫统退出国盟，巫统党员应该给予阿莫扎西支持。被汤米素藐视法庭，高庭驳回洛曼申撤准令。高庭驳回巫统最高理事拿督洛曼申请撤销总检察长丹斯里汤米汤姆斯起诉他藐视法庭的准令，这也意味着洛曼需回应总检察长的答辩书，解释为何他的行为不该被视为藐视法庭。承审此案的高庭法官科林劳伦斯声称，除了法庭，其他方也可发出通告要求答辩方给予藐视法庭的解释信。他也针对辩方提出控方论据不足的说法表示，控方的论据明确而且充足。洛曼代表律师丹斯里沙菲一在听闻裁决后说，他接获其当事人只是要进行上诉，并要求暂缓审讯，唯遭法庭驳回。科林则定在2月21日进行案件管理，上控辩双方提成答辩书及在3月13日聆审此案。
代表总检察长的副检察司阿莫阿克南、穆斯达法金纳迪亚。此外，洛曼与约十名支持者今早9:10进入第一刑事高庭准备聆审。他们在开庭前屋庭内拿起手机和召集自拍，为当时并没庭警在场。之后庭警发现这些支持者疑似在庭内自拍，便趋前劝阻及要求删除照片，同时告知支持者遵守法庭规则，不可在庭内拍照。记者浏览洛曼脸书专页时发现到，该专页已上传了一张他与其支持者在庭内的合照，撰文告知网民他今早会出席法庭案。总检察长乌2019年10月10日入禀法庭，就洛曼在9月25日的两个场合试图藐视法庭的行为提出诉讼，并将洛曼列为答辩人。他说，洛曼威胁一马公司 1MDB 案审讯的重要证人拿督安哈里。安哈里是前首相拿督斯里纳吉的前特别事务官，作为控方第八名证人的他在 1MDB 案审讯中指证纳吉。在申请中，总检察长寻求停令宣判在9月25日犯下藐视法庭行为的答辩人需入狱或罚款。总检察长指控，在上述日期，答辩人在一个视频访问中提到直接或隐秘威胁证人安哈里的字眼。在同一天，洛曼也针对安哈里的供词报警举报后者。他说，答辩人的目的是要骚扰及恐吓安哈里、其他证人及任何有可能在审讯中指证被告的潜在证人。总检察长强调，恐吓证人构成前预司法行政，是严重藐视法庭行为。柯林是在10月22日发出准令与总检察长以起诉洛曼藐视法庭，公开批评党领袖柔乌倾诉革除洛曼。不满乌统最高理事拿督洛曼公开批评党领袖乌统青年团柔佛州分团团长莫哈莫海里促请党开除洛曼的党籍。洛曼日前声称，乌统前副主席拿督斯里西山穆丁被纪律委员会传召出席听证会被搁置的原因，是因为受到党主席拿督斯里阿莫扎西的阻止。莫哈莫凯里今日在文告中形容洛曼的指控是邪恶且极端的，甚至已间接羞辱了党领袖，除摧毁党廉政。他也形容洛曼犹如乌统的寄生虫或白脊，自第14届大选败阵后，在党成功重振旗鼓之际，洛曼却试图要摧毁党的廉政与团结。作为党的最高领导层，他洛曼应展现成熟一面及领袖风范，而非犹如一个不懂事的小孩攻击党领导。穆哈莫海里认为，洛曼可在乌统最高理事会议上大做批评，但对方却选择在社交媒体上山摩作，破坏党主席的形象。他说，这般行为不应被置之不理，若没有受到管制将会破坏党，因此他促请党针对洛曼的行为采取严厉行动，革除他的最高理事职位及党籍。洛曼日前也批评阿莫扎西干预纪委会的行为显然已经违反了党章，且对党主席的身份和纪委会造成了侮辱。洛曼接触指西山穆丁正试图推动乌统党员叛逃制图团党，而这也是乌统对西山穆丁采取的第三次纪律处分，但最终无疾而终。